国防部长邱国正哈，也绰号叫做两皮将军哈。那我们看到志军当然是非常非常的严谨的，还有他有一段话被翻出来的哈，他对敌军哦非常的不畏战，很多人听到之后觉得哦好感动哦。我们一起来看，我们不挑衅嘛，但我们绝对不逃避，不回避嘛，对，我们备战嘛，但我们不求战。这是国防部长邱国正五年前担任陆军司令时接受电影剧组专访过程，尤其提到自己经历1995、1996年台海飞弹危机，儿子问他万一开打该怎么办。我儿子回来就问我，我还讲说你是一个军人的儿子，一旦台湾发生战争，你只有两个选择，一个在家里等到老爸光荣归来，一个到战场上去唱喇叭诗。邱国正自己忍不住哽咽，因为25年前说过这段话。当年邱国正正是249师的上校参谋长，决心与部队共生死。底下网友留言感动地说：“这是台湾人军魂，令人敬佩，真的很感动。”展现我们中华民国台湾军人的风骨，也提振了军人的士气。我们真的非常的感佩。人家多少天来，这不在我们考虑之内。如果你要打多久，我陪多久。我们不能依赖谁会来。邱国正强悍军人作风，儿子也是情报员，在土耳其，中国想办法吸收都失败，军方得知赶紧安排回台。如今面对台海紧张情势升温，解放军威胁不断，也让人再想起邱部长25年前的这段经典话语，让不少台湾民众觉得对国军有信心。新闻刘家伟、陈彦豪，台北参谋岛。因为常常在这个国防外交委员会里面哈，有国民党的立委就会问啊，最近是赖世葆问的哈，他问说啊，不你讲啦哈，我们到底这个国军的战力可以撑多久？如果说对岸打过来的话，美军还没来之前，我们可以撑多久啦？那我们看到的是这个邱国正部长呢，他就讲说哦。他们会尽力齁，就是我们自己的国家自己救嘛，他能够撑多久他就撑多久。那现在又有另外一段话被翻出来，很多人还感动到觉得眼眶红红的。庭辉老师怎么样来看？对哦，这个邱国正将军齁，这个邱国正部长齁，事实上我他当参谋总长的时候，我大概有跟他召会过几次啦齁。他真的是一个儒将啦，我的意思说，虽然他可能不是说我们所谓的说啊这个博学多问之类的，但是至少他带兵非常严谨齁。为什么要派他去整治国安局，然后在现在派他到国防部担任部长？其实我相信蔡总统是有他的这个想法的齁。那邱部长在这个所谓的任内的时候，在国防部内，当然现在大家想不只是两皮将军的，他其实上是三皮将军的、哦、哪一多哪一皮，管头皮，然后管草皮，还有一个就是所谓的管皮鞋齁，所以成为叫三皮将军齁。所以这个基本上他是对于小细节的部分，很多人说你会不会因小失大，不会，因为你什么事情都要从最小的地方着手，你从小处着手的话，你这个东西都大家做得好的话，大的地方才会好，根基才会稳嘛。所以其实他讲的这个话其实很感动，你看他回到这个所谓的95年、96年那个回忆的时候，这让网友都好像痛哭流涕，都非常感动了齁。因为军人嘛，军人本来就为国家是牺牲嘛。那你再对照一下看吴思怀好了，吴思怀他讲过什么话？说共军，哎，事实上这个共机来老台，事实上不算是挑衅哦。还有一些退将，照中国大陆讲什么东西，国军，哎，共军国军一家亲的概念的哈，这国军就是共军。所以这种所谓的没有敌我意识来讲的话，那在对比这个所谓邱国正来讲的话，我们就可以看得非常清楚了。他为什么那么决心哦？他讲说，只要共军，哎，你要中共要打多少天，我们就赔他多少天。这个概念就是什么？就自我防卫的概念非常强硬嘛，那你当然美国人看到这个样子的话，人家说天助自助者嘛，你台湾自己的国军都可以守得住的话，当然你不用说什么美国多少来驰援，连日本就在隔壁就来帮你驰援了。所以自己的决心，自己有没有防卫国土的决心，这非常重要。那我觉得他在这个所谓的国防委员会当中讲的这些话，其实我都非常赞赏他，非常赞赏他。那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说，最近出版的这个所谓的国防总检讨报告当中，这四年为期的 QDR 这个东西，事实上也在所谓的邱部长的这个战略之下改变了这样的一个战略方式。他讲了说拒敌于彼岸，击敌于海上，毁敌于水际，歼敌于滩岸，就是不让你共军登陆的一天啊，也不会让你登陆一天。所以我们现在又发展说所谓的像万箭弹这一类的东西，事实上就是让所谓的要渡海，你一定要两栖作战部队嘛，你就所谓的这个所谓的相关的气垫船，还有很多的很多火炮射击的时候，当然我们就发射这万箭弹。但是这万箭弹当中呢，我们现在就已经大量在生产这些东西的时候，把这个敌人呢歼灭于海上的话，让他没办法渡海。那所以现在目前国防部的这个政策相关的改变
已经从过去的所谓的哎，好像对点的这个打击来讲的话，然后攻破它的一个突破点，这种做法的话，在歼灭于敌人于海上的情况之下，不让敌人有越近的越雷池一步的一个做法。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说邱国正部长哈坐在这个位置上哈，事实上是做对了。因为他坐在这个位置上哈，那讲了这样的话之后，好奇怪哦，变成哈对岸有一些这个网络哦，他们应该都是比较是党媒对不对？可是呢，他的观察的点就是好像故意拿出来说，哎，有一些台湾的媒体呀、啊，在反而针对这件事情去炒作，然后呢，他们刻意把某些点给放大了。赖委员，我相信邱国正部长所讲的这句话说，人民解放军要打几天，我们就奉陪几天，这件事情绝对不是逞匹夫之勇，而是展现是一种国防的一个决心、啊、我相信这也是大多数台湾人民要捍卫我们自己的家园的一种决心。我们大多数人当然没有人喜欢打仗嘛，哦、当然大家有时候希望过一个平安定的生活，但是如果被人家前门打吼，我们没有其他选择的时候、那当然我们就竭尽所能，我们上下一心来保护我们的家园，跟他对抗到底啊！我相信这是一个最基本的一个道理，特别是身为军人、身为国防部长讲这种话，我觉得真的是太振奋人心了。